探险队鱼头大水怪狭路相逢，他们避无可避，命悬一线。马龙一个不留神落入水中，怪物正在水下缓缓逼近。这一切究竟是怎么回事？他们为什么会流落于此？这一切还要从上个礼拜说起。上集结尾，探险队遭到了丛林土匪的追杀，混乱中，蜥蜴人个神经病居然炸断了吊桥。阿瑟教授、马龙、约翰和老查4个人全部坠入崖底，最终整个团队只剩下了维罗妮卡和玛格丽特2个女人。他们来到悬崖底，寻了几天几夜，只找到了老亚瑟的手枪。如果他们都摔死了，按理说至少会有尸体呀。尽管水流这么湍急，礁石如此坚硬，维罗妮卡依然坚信队友们可能还活着。这片失落的丛林处处布满危机，2个细皮嫩肉的女人很快吸引来了野人。这些野人似乎又进化了，相貌都变了不少，倒是越来越像现代人类了。野人喜欢吃人，厮打中，玛格丽特捡起枪，一枪干爆了野人。其他野人慌忙做鸟兽散，赶跑了野人。他们继续顺着水流走啊走。是谁这么缺德，在这里装了一个捕猎网？定睛一看，眼前竟是队友老查。大难不死，久别重逢，大家好开心啊！老查一边寒暄，一边放下了2个女人。老查说，他当初掉下来的时候，恰好被那张狩猎网给接住了，因此没有受伤。然后他就把网恢复成了原样，想着抓些小动物祭一祭武藏庙。没想到就这么巧，抓到了2队友。玩归玩，闹归闹，别把队友当玩笑。不多久，马龙也从一堆柔软的枯草中醒来，起身一看，这身旁咋还有几颗蛋呢？原来他正置身于悬崖峭壁的巢穴里。坏了，这是给翼龙抓来给宝宝当饭搭子了。马龙刚想逃，就被翼龙妈妈给抓了。他带着马龙越飞越高，似乎想要摔死这个不听话的饭搭子。老查一行人老远就看到了马龙，这货快被晃出脑溢血了。玛格丽特对着翼龙开了一枪，吃痛的翼龙扔下了马龙，他安全落水，好在并无大碍。经历了1季的磨练，马龙这货的体脂率似乎低了不少，都能看到肌肉拉丝了。寻找队友的计划已经完成了50%，还剩年老的阿瑟教授和约翰下落不明。他们必须要快，拖得越久，2个人就越危险。比起老查和马龙，约翰就没那么幸运了。他掉在了水中的一块浮木上，大水冲刷着他的脸，一阵阵窒息感迎面而来。巧的是，他遇到了蜥蜴人，这个亦正亦邪的神经病才是酿成灾祸的罪魁祸首。不过呢，为了报答上集中探险队帮忙打败了土匪大军，蜥蜴人在啰嗦了几句之后，还是对约翰施以援手。他救起了约翰，瞧把你个能耐的，这个傲娇的大长虫。蜥蜴人说了，现在你欠我一条命，记得要还哦。话音未落，来人是维罗妮卡，仇人见面那是分外的眼红啊！大家围在一起商量着是把他清蒸了好，还是烧烤了好。不过念在他救了约翰，这笔账先欠着。拯救队友的计划已经完成了75%，只是年老的亚瑟教授依旧下落不明。蜥蜴人说，当他穿越丛林的时候，看到老亚瑟顺着水流往瀑布的方向飘了过去。蜥蜴人并非十恶不赦，他也曾很努力想救下老亚瑟，可惜他来晚了，只能眼睁睁看着亚瑟坠入瀑布之下。望着湍急的水流，想到亚瑟教授年老体弱，还受了伤，怕是早已凶多吉少。蜥蜴人劝大家收起眼泪吧，传说这条瀑布底下藏着离开这片遗失大陆的出口，可能老亚瑟已经顺着水流回到现代世界也说不定。如果他的话是真的，对于老爷子来说也是个好消息，毕竟他年纪大了，确实不适合继续待在这里。老查很内疚，因为当初是他组织大家来到丛林探险，没想到大家却因为气流被困在了这里，再也出不去了。他们很想念老亚瑟，非常非常的想。他们围坐在一起，唯有被孤立的蜥蜴人显得弱小、可怜又无助。不过多亏了他的守夜，这一夜大家过得有惊无险。蜥蜴人是这片丛林的活地图，他带着探险队来到了一片湖泊，对岸就是探险队居住的树屋。可这片湖泊又大又深，又该怎么过去呢？蜥蜴人说，湖边有个小渔村，或许探险队可以向渔民们借一艘船。不过他就不过去了，因为这货以前喜欢吃人，早就被渔民们视为仇人。说罢就和众人就此别过。探险队走进了渔村，看来渔民们的收成不太好，整个村庄都透露着贫穷与饥饿。小小的渔村居然还有一家简陋的赌场，这赌场里有美女作伴，乐手伴奏，好不热闹。他们一个个凶神恶煞的，不太像淳朴的渔民，倒是像土匪一般。玛格丽特不愧是间谍出身，
他一眼就看出坐在前头的男子就是首领，于是主动靠近了男人。老查很久没有赌博了，他摩拳擦掌，跃跃欲试。他用药物引诱赌盘里的小老鼠，几个回合下来就赢得钵满盆满。再这样下去，买下一艘船不在话下。约翰和马龙趁机打探起了消息。村民说，以前他们靠着打鱼为生，可就在几年前，湖里突然来了一头大水怪，水怪吃掉了所有鱼，还打翻了所有渔船。如今他们只能靠着卖身和赌博来维持生计。传说海怪正是土匪首领带来的，那时候的海怪还只是个宝宝，他靠着海怪毁掉了大家的营生，只能乖乖臣服于他的统治下。老查越赢越多，终于引起了首领的注意。赢那么多，你不要命啦？手下们抓住了老查，马龙和约翰只能和这群土匪打了起来。渔民们似乎很乐于看到这种情况，他们期待有正义之士出手，把这群土匪都赶出去。只可惜对方人数众多，探险队双拳难敌四手，最终还是被挨个活捉了。玛格丽特一看情况不妙，她一脸坦然地向首领解释，自己与他们并不相识，不愧是间谍出身啊，这表情转换也太快了。就这样，除了玛格丽特，4个人全部被关进了地牢。巧的是，他们在这里见到了老朋友蜥蜴人猿，妙不可言。原来这货告别探险队之后，一个人趴湖边午睡，就这么被土匪们生擒了。土匪们打算一会儿就烤了他，将蜥蜴人大卸8块，做成一道硬菜。大家责怪老查这是在赌场上迷失了自我，你好歹假装输几盘啊！这下钱没了，人被抓了，想要买船离开这里的希望也泡汤了。另一边，首领猴急带着玛格丽特进了卧室，他咬紧牙关，一边在心里骂娘，一边假意迎合。敢吃老娘豆腐，你个王八蛋不要命啦！玛格丽特悄悄来到了地牢，用同样的方式打晕看守，拿到钥匙放走了队友。你们这些人啊，这队没有老娘迟早要散。约翰提议把蜥蜴人一并救出去，虽说这货坏得掉渣，不过他好歹救过约翰的命呢。只见蜥蜴人已经被裹上了香菜叶子，放在烧烤架上转了一圈又一圈。为了腌制入味，土匪们还给他喂了果酒，让大长虫浑身果味香香的。老查乔装成了土匪的模样，悄悄往炭火里加了一把子弹。没过一会儿，炭火就开始噼里啪啦作响，弹头飞得到处都是，土匪们吓得四散奔逃。约翰则趁机打开了烧烤架。I knew you wouldn't leave me. 这货坏了，抓住了土匪首领，大快朵颐。土匪们差点忘了，这大长虫可是吃人的。探险队替渔村铲除了恶势力，为了报答，渔民们给他们找来一艘小船，这也是整个村庄唯一一艘船了。然而他们要面临的难题是，湖里还盘踞着一头大水怪。蜥蜴人突然询问，是哪个傻波一想到把子弹扔进炭火这么高明的招数的？知足吧你差点被吃了怎么不说？几个人打着煤油灯，轻轻滑动小船，就连说话都不敢大声，生怕惊扰了巨怪。即便如此，水怪还是发现了他们，他腾的一声冒出水面。原来所谓的水怪是一头巨大的蛇颈龙，这家伙尼斯湖过来的吧？一阵翻腾过后，马龙率先落水。为什么每次倒霉的都是他？马龙在大大的湖泊里挖呀挖呀挖，终于有惊无险地上了船。维罗妮卡向蛇颈龙的脑袋抛去绳索，蛇颈龙拖动着小船在水面上横冲直撞。终于精疲力尽的水怪停了下来，沉默许久的他再一次愤怒地探出脑袋。维罗妮卡抓起煤油灯就扔了过去，大火瞬间从头烧到脚，他就这样挣扎着被活活地烧死了。原来蛇颈龙是易燃易爆物品啊！一番波折过后，众人终于成功上岸，天色已经黑得伸手不见五指。他们离树屋还有一段距离，只能就地安营扎寨，小睡片刻。太阳刚刚升起，丛林里就传来一阵野兽的嘶吼声，那吼声震耳欲聋。望着满地的尸骨，众人才恍然大悟，原来昨晚天黑眼瞎，他们居然睡在了霸王龙的食堂里。霸王龙的速度他们是见识过的，跑又跑不了，打又打不过。危急时刻，维罗妮卡急中生智，100米冲刺吸引了霸王龙的注意。他抓起一根藤蔓，凌空一跃，霸王龙一下子没刹住车，直接坠入悬崖。这头霸王龙也是老演员了，在这个系列里整整追了23集，硬是一口都没吃到，也不容易啊。这一路充满凶险，好在大家有惊无险回到了树屋，是时候告别了。蜥蜴人说他们太善良了，这片丛林不适合他们。不过经此一劫，大家总算是放下了仇恨，成了生死之交。回家的感觉真好，他们惬意地把酒言欢，望着满屋子的新奇植物，
大家再次怀念起了老亚瑟。老爷子是植物学家，平时酷爱拾花弄草，每次大家探险回来，他总是能鼓捣出一桌子香喷喷的饭菜。如今再也没有人做饭了，亚瑟教授失踪了，大家都很想念他。或许他真的如蜥蜴人所言，被卷入了瀑布下的出口，回到了现代世界，那里才是属于他的地方。不管如何，生活还是要继续。危机四伏的原始丛林，等待他们的将是更多神奇的冒险。本集故事到此结束。据说是因为亚瑟教授的扮演者年事已高，不再适合惊险刺激的动作冒险，于是剧组只能解雇了老亚瑟。真可惜，我很喜欢这个可爱的小老头。不过第二季的剧组明显是比上一季更富裕了，就连片头都变得高大上了起来。因为没有了老亚瑟，剧情也比上一季更加的惊险刺激，还有老亚瑟和萌萌哒蜥蜴人时不时回来客串，相信编剧一定不会让我们失望的。我是可乐，感谢您的收看，您的支持就是我坚持下去的动力，谢谢大家。